兄弟，是左后轮啊。等一下我拆下来看一下什么情况。我用顶起来吗？要顶起来，打一个举升模式吧。啊，应该可以做。这个弄有点时间呢，我先看一下。啊。我去。哦，这是吧？对，这扎东西了。怎么着想办法？先暂时给我补上，先不。补的台阶补的话，第一对你们危险，第二我们补完之后很容易漏，明白了吧？有的人漏，客户就觉得你们没补牢啊，技术不行这样的。行，我尽量给你补。走。好了啊，这个，到，好了，可以了，好，行，慢转。